赔惨了，赔惨了，我要赔死了！我进股市了，完了，我亏了，我赔老惨了。制作不易，感谢将视频看到最后。十一的时候我不是发了个视频吗，劝大家别进那个股市当韭菜啊，还采访了我妈。我妈不是第一代老股民吗，我妈也劝，就是无论涨到多少点千万不要进这个股市。可是很多人偏是不听啊，可是就非得进去呢。十一以后高开低走，完了就一路下行。我不知道在十一之前有多少人开了账户买了股票啊，有人赚到钱了吗？大家是赚了钱还是赔了钱呢？十一开盘以后啊，刚开始开盘是3000几，3200-3300，然后就到下午的时候就一路下行。我在下午的时候心痒痒啊，我想给大家拍一期视频，就是我的实战，因为这玩意儿纸上谈兵没有意思啊。完了我就入手了一只股票，叫什么来着？骗子黄，代码是600436，我买了100股，买的时候是2.69块，哦不对不对，269，买的时候269，我就挂个269，当时它的市值可能是，270多一股啊，269我就挂到那个3点收盘的时候，应该是跌到269，我就买成了10000股，大约是26900，然后就算27000吧。于是现在我就放在那儿没管它，月末了，大家猜一下还现在市值多少钱。今天啊重回了3300点，完了这指数上来了，我就看了一眼，我看了一眼，大家说还剩多少，我是赔了还是赚了。跟大家看一下我的市值啊，现在市值是237股，完了我赔了3215，就是27000一共赔了3215，亏了12%。大家看咋样？咋样？说晨晨你咋还能笑得出来呢？我告诉你啊，片尾揭晓答案。我咋能笑得出来？先喝口水吧，压压惊啊。就是为了给大家拍期视频看效果，就是这个股市咱到底普通人韭菜是能进还是不能进。你本来不是韭菜，只要你进去了以后你就变成了韭菜，生是韭菜人，死是韭菜魂，一日为韭菜，终身为韭菜。前几天我一个粉丝给我留言说，22年的老韭菜已经目前亏了20万，现在就剩几万了，深深的套牢了，在坑底爬不出来。我问他，我说那十一完了以后你没爬上来一点点吗？他说爬不上来了，这是个无底洞啊，这真是无奈呀。22年，大家就想啊，当年我说所谓的腰斩就是你20万斩一半，剩10万了。后来有粉丝说现在都是脚跟斩，脚后跟斩，直接斩的你脚后跟都没了，你说他斩成啥样，基本上20万直接就赔了，就剩几万了，这得多少年才能去从这个坑爬上来。所以我就劝大家一直不要炒股票，炒股票。我妈也是劝呢，这视频我要发出去了又不知道有多少人听啊。前有老韭菜深陷泥潭爬不上来，后有自媒体大 V 就是那个大蓝疯狂荐股引导新韭菜入市，股海一搏呀。最终大蓝的结果就是没有资质非法荐股，完了坑了很多人，很多人都血本无归。别看指数，我觉得啊，虽然我也是一个曾经的韭菜，但是我已经从这个泥潭爬上来了，当然也是腰斩爬上来的，就是我不想再深陷其中，就是因为这点事儿去烦恼，所以一日为韭菜，我发誓终生不为韭菜了。大家肯定能问呢，晨晨你有病啊，你本来就没几个钱儿，完了还得交社保，天天在这儿，忧郁，都得抑郁症了，完了一个月交那么多钱，你去炒股去，你是不是有病啊？你就为了拍个视频，陈晨有那么傻吗？陈晨哪有那个本金呢？我有那20000多，我还得交一年社保呢，你们说是不是？跟大家说一下啊，我是在那个某一个金融软件里边模拟炒股，
因为这只股票吧，骗子黄，这个是当年有一个就是跟我一起拼多多维权的那个上海阿姨推荐给我的，她当初可能是买的是原始股，反正就是非常非常早，他可能买的时候就是100多块钱，然后人家长期持有，持有几十年了，他说就买这一只股票，别的啥也不买，留个10年20年以后肯定能翻番。现在人家当时他跟我说的时候，那个股票是300-400，现在这个股市已经跌成这样了，现在就200多了。于是我就模拟炒股买了一个这个股票啊，因为骗子黄是比较有代表性的，人上海阿姨都推荐的，那我就试试呗，试试，哎，果然不负众望啊，赔了这么多钱，赔了3000多。大家如果说好信儿啊，就是不想炒股的，完了还想跃跃欲试，大家可以好信儿，可以多买几张股票，他给你50万本金，完了让你去上里边折腾去，你就试试自己到底能不能挣着钱。我觉得没有几个能挣着钱的，凤毛麟角吧，99%的人得亏钱，1%的人能赚到吧，或者是打短线的那种，你上午买下午卖，但是前提你得能卖出去，别当机了，别股市，别那个什么网络不好呀，或者是你的那个股票软件出现问题，你可能就卖不出去。虽然我也不懂什么财经啊，我就用自己的亲身经历模拟炒股，完了跟大家说一下，今年11这个股市狂潮，你入没入市？看我视频的人有没有就是11之前去排队开户，开完户以后11之前买入了，或者是11以后买入了的人，大家是赚钱了还是赔钱了？可以在我的评论区说一说啊！我真是作为一个视频博主，虽然我不懂什么财经，但是我用我的亲身经历学的教训，当韭菜很多年的这种教训，苦口婆心的劝大家呀，就是这不是普通人玩的游戏，就是这比斗地主打麻将很多了。如果说你有一天开了户进入了股市，你就成为了一颗飘摇不定的韭菜，你有可能就一日为韭菜，终生为韭菜。就是我通过我这个模拟炒股给大家演练了一下，就是赔没有赚。如果说新手，你要是说能倒短赚到钱，那你算本事。评论区大家说一下，有没有我的粉丝或者看到我视频的人，大家在这个今年11这个股市狂潮中赚了钱呢？赚了的你们是天才，如果说没赚到钱的，大家听句劝啊，不是咱们玩的，趁早收手，割肉也卖了吧，别再因为这个事儿忧心好多年。哎，干点啥不好那点钱，你说呢？好了，我是晨晨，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关注评论转发啊，拜拜。瞅啥呀，赶紧点个关注呀。